约到了。啊，好像点要开手，要开手。让你们自然看见。3、2、1，起跑！还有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等一下回去我再传给你啊。好漂亮哦！那我这边这么久不后悔了。
而且那个罚站的那种心情与期待就还会再更重啊。接下来第35组故事，我们不会操上半场组曲，要来邀请国人同行。不会啊，人家有
手机、相机、摄影准备好，无人机准备登场。第二段是龙王加一无人机秀两个加在一起更好啊！你是怎么操纵的？电脑那个程式跑。期呢，第一个图题，也就是我们国际体制。节目当中，你们是不是在给我们团队一个热情？眼睛都不知道看哪。哦，看手机才能一次看2个。图形当中，接下来呢，我们所看到的日出的嘛，都在5月。在这边呢，也有我们的阿里山的日出呢，是你们看现场的啦，得晚上回去，你们给我信箱，我把我全部录的给你们啦。我要连续这样子拍45分钟啊！那个北回归啊！拍到旁边这个完整啊，这个 OK 的，简单。这是一个挑战演出，你所看到除了有非常多的烟火现在正在释放之外，机的类型也正在变化。待会呢，即将当中所出现的这个月界图形是嘉义山日出。啊哈？是出商演的吗？克服了重重考验，我们给无人机团队一个热情的掌声。日出一直都是代表嘉义的图像。此时呢，照耀着阿里山。看到我们正在慢慢的转变，而嘉义同样也在蜕变。农业县转型成为农工大县，农业的根，并且是发展的智慧农业，以农业为基础，引进了农工并重。啊，眼睛好花哦。
是以嘉义亚洲无人机 AI 创新研发研究中心技术无人机。完蛋了，我的手刚入镜，小入镜我的手。还会怎么样？但是以后就不知道了。希望啊，有的话再加一还近的话还有的话再一起看啊。有的话，我要去逃命。如果说国庆，可以。
朋友们，现在无人机正在变换，你们猜到接下来要呈现出来的是什么图样了吗？顺着这个笔画，我们慢慢的看。平安是书法字哎。再给我留的字帖照。哎呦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收集了26分钟。不行啊，我那个工作朋友连一点都没看到啊。如果说他现在有空的话，我才不会拍。会飘的国旗。12道工。
还有10分钟，现在只有35分钟。顶着强风，圆满顺利演出的无人机的团队。如果风是如期进行的状态，第一段取消的。还是说他是40几分钟的时候先走，因为这样子就不会说就挤人潮啊。应该是可以吧？要吗？看有。要走的时候跟我说一下。要先走，要走吗？到差不多7分钟左右，40好啊。今天的美丽乐章之后，大家介绍的是我们嘉义县出生的500的交响乐的主角，双出世代连连队。你是
总好。刚手按错，那个可能到后最后会